好，那么国民党里面有支持侯友宜其实没有不支持侯友宜的，我觉得了啊。那只是支持侯友宜的最近声音也蛮大，因为看到郭台铭突然跳出来了哈。郑明忠就反对初选郑明忠的讲法呢，郭台铭回来很好，但是回来干嘛呢？挺侯友宜你回来就是要挺侯友宜那江启臣也说大家都说朱立伦说最强母鸡是侯友宜那既然如此，国民党不会为任何人开巧门也不会为你郭台铭开巧门，就是支持侯友宜洪秀柱说呢，这个侯友宜如果要选呢，就表态嘛，就是我要选嘛其实侯友宜如果很早就如果他就说我要选的话呢，郭台铭搞不好都不会表态的那但是侯友宜因为有他的顾虑啦，就是说刚当选其实第一任、第二任是没差的。你不能说因为第二任就比第一任好，没有的，你都是重新选举，都是一个新的契约但是，所以你要跟我讲说，因为侯友宜是第二任比韩国瑜好，这点我不接受。但是你说侯友宜在选的时候，新北市选民已经知道他可能选总统，票还是投给他，这点是确实。也就是新北市市民其实并不 care， 希望侯友宜出来替新北市民争取更多的福利，替新北市民争取更多的建设，所以我才投票给你嘛，这点是那这个王金平就说：“王金平你要做王吗？”王金平我没有。那你要做造王者吗？King Maker 吗？王金平说：“我没有能力做造王者。”王金平很谦虚了那不过他最近动作不断那昨天跟这个郭台铭这个见完面以后，昨天晚上就在他们那个下面就在那个海协会吧就在那边这个设宴海峡会设宴款待。海峡会的火锅蛮有名的当然还有西餐有别的了它有日本料理那设宴款待包括台北市议会的议长戴锡钦高金素梅中东锦等等等等中东锦当然是在隔壁包厢，但是也都刚好在一起但是不是变成挺郭大会？王金平说我们没有谈选举所以不是挺郭大会这个另外呢，这个王金平这个王金平邀宴就被认为是挺郭台铭那这个说国民党里面有人挺侯友宜，反对郭台铭也不奇怪，因为本来就都各有各的支持嘛，这本来就很正常，不奇怪那但是呢，像卢嘉诚就是支持郭台铭的就说呢，郭王很快会再见面。而且呢，台湾因为郭董出来越来越顺畅，反正你要支持一个人，你可以讲100件他的好事；你不支持一个人，你可以用100个理由去骂他了那卢嘉诚说郭台铭选总统呢，相信大数据拱他的声量很大的好，那除了郭台铭后，现在又卢秀燕也出来了李宗国民党台北市议会的前书记长李宗呢说呢，这个卢秀燕应该出来。李宗说台中是有实力的，你们不要从台北看天下。不要以为都只有从台北推人，我们台中人也很棒，所以呢，应该支持卢秀燕。吓得卢秀燕赶快双手打插手不要拜托所以呢，但是卢秀燕会怎么样也很难讲因为政治的局势never say never。我们看一下，我们南投立委的补选，拜托各位同志，大家这段时间继续努力。那新竹科学园区，我也听到有一些声音，其实是有在劝进郭董事长的。主席也讲了，侯市长是最强的母鸡，那我们欢迎郭董一起来支持国民党最强的候选人。然而反郭挺郭，党内正反声音都有，这背水一仗，郭阵营化被动为主动。黄守明、郭台铭松口对2024的态度之后，动作频频。继前一天拜会立法院前院长王金平之后，15号晚间又要透过国民党的前代理主席林荣德宴请党内人士，地点就在台北市东华北路上的宏国大楼，来跟王院长来拜访，闲话家常，一方面也听听王院长的高见。包括自己跟王金平在内，受宴请的党内代表超过20位，即便主角本人为规划现身，亲郭人马早已在牛棚热身。好，那么除这个以外呢，柯文哲也讲话了。柯文哲说：“谁当选，我决定。”换句话说，我若给你们捣蛋你们就当选不了了。我告诉你，对不对？我也许不一定当选了，但是呢，我到时候看看我来决定所以他说我要当关键的第三势力
那而且呢，到底将来怎么办？他说前方状况不明，我先保留我的体力。来，那位是怎样？郭台铭到底打算什么？啊，那个柯文哲到底打算什么？因为主席现在还在白沙屯那个妈祖的进香哈，然后这2天就会回到苗栗的通宵嘛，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好像有空档会直播。那第一个直播好像就有讲到说那个黄静莹的这个议员的发言啊，什么他可以当不一定要非他，这个其实是没有这样的一个任何的决定说他要担任什么样的一个角色，他就是一直在准备中。那他只有说不选的时候会公布嘛，所以我们党整个就认为他是要朝这样的一个政治的这个大位去努力的。那至于他自己说由他决定或等等的这个政治的氛围，我觉得到现在讲也还太早了。到底会有几组候选人？然后那个如果有第3组，这第3组到底是不是更大非绿联盟哈？还是说现在的非绿联盟就是以国民党为最大，然后呢把这个不管民众党啊、时代力量啊一些更这个范围小的这些小党的整合性呢，时代力量算绿的啦，作为这非绿。时代力量，目前好像没有，他们跟柯总召杠得蛮凶的。那所以我觉得说，我说时代力量算绿的啦，我刚刚讲错，时代力量应该算绿的嘛，一部分啊哈。但个别人不一定啊，个别人不一定。所以我是希望说，如果以现在的局势来讲，刚谈到最困顿的，也许是两岸的这个大事情，然后回到国内这个经济情势的疫后的重建，然后资源的分配、制度的改革。其实执政党到现在来讲，国人已经给他打分数嘛，9合1就打第1次分数。那再来的赖总统的这个起心动念，他到底是为台湾的发展性有做多少的准备，跟其他在野阵营努力，是赖清德副总统他必须要开始展开的态度，所以他用了陈建仁当行政院长这件事情，如果是蔡总统的意志，那我觉得这个是不够在整体的这个发展性上面呢能够得分的哈。但是如果是这个赖副总统未来他当总统的这个起手式里面，陈建仁的这个做法，不至于让人家认为是陈建仁跟郑文灿要去跟他争，反而是真的帮他打下好成绩。也许未来的这个整体上的态势，民进党并没有说完全没有机会。所以回到现在讲，郭台铭，我认为才是所谓谁当选由他决定，不是我们的柯主席的这样的一个的主观意识啊，因为他现在看起来郭台铭董事长，他如果愿意要跟民众党，那我觉得大家会更看到说，他是不是在一个更两极之间有了中间嘛？这是他的取舍跟决定。不过他现在是希望在国民党里面君子之争取得一个正当性，那这个可能性有多大？那我自己看这个新闻是说，他大年初1就去慈惠堂去问了这个关圣帝君啊妈祖，然后人家就跟他讲你是可以去参选，所以他也许就真的是用这样的一个很虔诚的心意想要回到国民党，那只是反而到现在国民党的做法或者是初选制度与否等等，好像非常混乱。我觉得这种混乱，如果只是说在国民党内的各个之间的角色的这个决定还时程不到，那也就罢了。但是如果是又掀起更多的一些纷争哈，那比如说就是说，在这个过去的一些分裂的这个旧的什么粉哈，我是说我不是说对粉不敬，我说很多的粉哈，有时候是操之过急之下变成一个无意义的争斗，你就把当事人的本意，包括侯市长他的本意，就大家用这个方式去把它弄拧了，我觉得很不好。当然，就是说国民党到底怎么这个对柯文哲有不同的看法了啊？有人觉得说根本不要理柯文哲，成不了气候哦，我们最多拿10%，搞不好到时候气饱了没有了哦。但是而且你看这个台北市选举，对不对？黄珊珊最后还是影响不了蒋万安了哈。但是也有人认为说，柯文哲在这个就算10%、15%，那也是举足轻重哈。洪伟怎么看？我个人是认为是一定要去整合柯文哲的，因为你说拿10%很多耶，你真的认为说，到时候国民党所推出来的人选啊，即便在萨卡图的状况之下，我们一定赢吗？老实讲，我真的没有那么乐观，所以我个人还是会认为，就是说对国民党来讲。就是应该尽量去整合现在还不在国民党里面的人呢，不一定说一定要国民党自己关着门啊，反正今天就是国民党自己推人啊，我们不用去管别人啊。到时候你真的那个萨卡都出来，我觉得那只会增加到时候再竞选的难度。我想这是第一个。另外，其实我们现在非常困扰的2件事，第一个就是今天媒体就直接问说啊，你是挺郭还是挺柯？挺侯啊？我傻住。
我既不挺郭也不挺侯啊，哈，我挺的是最强的人选。那为什么一定要让我们去选边站？我觉得这一点就是说，我个人会觉得非常困扰。那第二个就是说，大家普遍说啊，蓝营很焦虑，很焦虑，没有错啊。其实我们现在不管在什么场合，大家都来问。但是我也希望我们的支持者哈，能够给大家一点时间来去协调这个事情。我刚才我很同意刚刚蓝轩说的，其实我们的时间是不是一定要这么急？好，比如说今天很多人说，哎呀，你看郭台铭出招了。那我请问一下，党中央现在对这个议题应该是冷处理呢，还是热处理呢？我们立刻把这个球接下来，然后煞有介事的来搞一搞嘛，然后大家又开始骂来骂去。我真的觉得并不需要。我个人可以同意现在党中央所说的，先把3月4号南投的这个补选把它选完。说实在，你躲得过初音，躲不过15嘛。等到3月4号南投补选结束之后，当然就要处理这个事情啊。那另外就是说，要不要初选的问题，我个人支持不要初选，因为不管是郭台铭也好，或者是侯友宜也好，只要他们参加初选，我保证他们绝对脱一层皮。在党内初选就要脱一层皮啊，哈。那第二个，我要讲一下我个人的看法。郭台铭现在要不要回国民党？大家众说纷纭，有人没有那么反对，有人很反对。可是呢，我极度的反对是什么呢？让郭台铭进来参加初选啊，这就真的重蹈4年前的覆辙，吵不完啦，哈。所以我觉得还是对郭台铭来讲，我应该要去整合，确实要去谈合作的问题，但不是今天设立一个初选制度，然后把郭台铭引进来参加这个初选。那我觉得其实真的会在4年前那个整个的焦虑混乱的状况会重演一遍。那至于如果郭台铭真的很想回到国民党，好来跟侯友宜合作，或者来跟说最强的母鸡合作，那甚至呢，也许他有机会选，也许呢他来担任辅选的角色，我认为那才是最好的一个结果。梁立委。今天也是碰到很多的媒体来问我这个问题，我的回答都是基层很焦虑了，真的很焦虑。大家也知道3月4号很重要，3月4号选完再说。可是大家都觉得说啊，民进党定了一尊啊，现在是郭台铭频频出招，侯友宜除了好好做代志，那是好好做代志。大家最关心的，他两岸怎么看法，国际怎么看法，没有看到。但是他实力最强，他民调最高，看起来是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党中央有一定的智慧跟步骤。今天黄健庭虽然他见了郭台铭被人骂，可是我认为他是已经出招了。他难道不是党中央吗？他党的秘书长第一把交椅，党主席底下这么重要的位置，他已经出招了。先谈口风，他看口风的意思是什么？朱立伦也讲了，要非绿大联盟，所以柯文哲，我认为想办法整合进来。当然，柯文哲有他的困难，柯文哲困难就是他一定要选啊，否则他立委怎么办？啊，这个东西都可以讲嘛。这个东西是一个，你不要去看这个位置，要大家一起讲，连立委、连总统一起来讲。柯文哲一定要整合进来。有人说柯文哲整合以后，民众党就没有了，不会这样子啦，不会的，不会这样子。啊，我觉得只有这样子才有办法是要达到就大家一致的目标，下架民进党，这是大家共同的目标才能够达到。